讲到冠村美食，各行联想到腊肉、烟肠以及沙头、猪肉料理等等。所以今年迈入第3档的大台南冠村文化美食节，主办单位南区区公所结合台东甲万里商圈，的同款呈现节上在地的冠村口味，加上美食伴手礼嘛拢来摆搭，相当使人期待。邀请大家11月25、26两天来到市立棒球场前，做伙来踅市集、看表演、吃美食。预计招商有50几、50-60摊位哈，那从小吃到年节的一些食物、食品都有。那其实我们都知道，我们大同商圈有非常丰富的美食，像帝王的那个，还有腊肉、腊肠。那另外还有冯妈妈的一些相关的一个眷村美食，那我们希望这样子的一个行销活动，然后把我们在地的美食行销出去。会中议员林美的马告场导宣团推荐南区节有代表性的冠村美食，嘛代表台南丰富多元的文化传承。现场有很多你看到的，像这种是婆妈的腊肉，我想这些腊肉传起来都是在办年货的时候不可切的。绝对是不可切的，不只是腊肉，还有香肠、腊肠，这个都是，还有就是腊肉也是一样，还有呢，我们大家非常喜爱的狮子头。好，狮子头，我想这些哈，每一个人大家办吃年菜的时候，大家围炉的时候、团圆的时候，必须要摆的就是狮子头。好，我想这代表是一个吉祥的。今年冠村文化美食节嘛，列为台南购物节的系列，到时将有一颗竞标的特别会，有打卡送小礼物订好康，就是要带动商圈发展拼经济。会中除了大台南街区欢迎发展联合会吴理事长卖力行销，经发局嘛提醒大家，到时也会记得消费摕收据、摕发票登录，都有机会抽大奖。这个建村文化美食节也配合我们台南市购物节这个活动啊，来现场打卡。我们还有准备500份小伴手礼要送给大家啊，所以很多。有食有料有好佚佗的，欢迎咱大家做伙来。今年度只要每100元就可以有一组中奖序号，每周抽 iPhone， 每个月都有月抽黄金，到最后会有房子。当然，最主要的神秘大奖也会等着大家。建村联播大街，在。台湾新闻关吉采访报道。